在野外没有地方睡觉怎么办？这里虽然很温馨，但晚上实在太冷了。看来今天得想办法做个帐篷。我们走，小布。正好前面有片竹林，先捡几根长竹竿用来做支架。好消息，我又在这发现了一袋露营装备，看看能不能把今天的早饭解决了。这是什么好吃的？咦，翻了半天就找到了点配料，那今天只能委屈一下你了。这里没有石头，就搭个吊锅吧。这么大的原因是因为三角形具有稳定性。再放点酱油，趁这个时间再把帐篷搭起来。我的设计不错吧？还顺便做了个枕头，这样睡的就舒服多了。甲鱼也炖好啦，这碗给小布，看着有点油。甲鱼的口感和鱼不一样，因为它是甲鱼。吃饱啦，感觉还没干什么，天又快黑了。有了帐篷，晚上睡觉就安心多了，再也不用担夜。看看这些驴友今天都留了些啥。面条吧，就剩这点面了，然后再放点排骨，再来点牛肉，今天对付一口得了。嘿嘿，其实那天晚上在森林里遇到的是位放牛的大叔，他有事要出门几天，就委托了我这个老师傅。这几天没更视频都是在放牛，当然不是白干，我也得到了非常丰厚的报酬。为了感谢大爷给我的好工作，我也给他带点吃的犒劳犒劳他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买的上好佳主打鲜虾片，香香脆脆，好吃美味，饿了还能垫垫肚子呢。这么多够吃好久啦！点商城搜索双11囤货好物，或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买，最高享1000元券包，太香了！下单趁现在，赶紧来我评论区看看吧。肉类放不了几天就会坏掉，这时候就需要一个铁桶，先用铁丝把肉穿起来，固定在上面，再盖上锅盖。这样就是一套豪华熏烤装置啦！只需要找点增香的熏料。哪里来的2个家伙？小布打不过就算了。现在天气越来越冷了，这些肉熏好了可以留着过冬慢慢吃，只需要熏个3天3夜就差不多了。你想干嘛？给你们看一下这3天3夜的成果，嘿嘿，感觉有4、5斤了，有腊肉、腊肠，还有一个腊鸡和腊蛙，这么多应该够今年过冬啦。先切一小块尝尝。之所以做这些，是因为最近有很多小伙伴说还想看我拍雪地生存，但主要是天寒地冻的地方食物都太少了，所以我得提前做些应急准备。为了不像之前那么狼狈，这次我还带了一个保暖用的毛毯，2卷保鲜膜，要是有冰壶的话，这些雨钩也能派上用场。还有一件必需品，就是这款我一直在用的它银色深藏不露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它吸收量大，根本不会漏，而且很干爽，洗也不会有黏黏糊糊不舒服的感觉。拿出来后还可以再密封上，带着也很方便。目前我能想到的只有这些了。趁着烧饭的时间，我决定用这个坛子再腌点咸菜。冬天最缺的就是蔬菜，也不能光吃肉。这怎么还有个葫芦？拿回去一起腌。饭应该腌好了。哇，看着不错吧？好香呀！
真带劲！都准备好了，又要开启新一轮的选项挑战了。走吧，小布。徒步北极村第1天，我们已经正式进入东北啦。此次我们的目的地是去北极村过年，今天的路途也比较遥远，不吃早饭的话一点力气都没有。小布，都说了让你在屋里好好待着。幸好这次我带了一些酒精块，这样点起来就容易多了，水都冻实了。还有一桶方便面，把它一块泡了。这里的气温比较低，得多吃点高热量的食物才不会冷。我对辣是没什么感觉的，吃这个主要是为了御寒。煮好啦，这是给小布做的狗饭，真不赖。以后我准备经常给小布单独做饭，这样比较有营养。带劲吧，做一顿够吃2-3天了。吃饱了就是暖和，继续向北进发。太阳快下山了。小布，你确定不进来看看吗？没事，里面一点都不可怕。刚刚在附近取冰的时候发现了这艘游轮，估计里面有不少好东西。不过这个游轮是斜着的，走在上面会有点晕。一进门我就看到了这些煤炭，这可是取暖用的好材料，多装点。驾驶舱里应该没什么东西。哦，这可是个宝贝，还好我生性多疑。这个还好我提前留了一手，确实没什么东西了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返回的途中我又在座舱里发现了一桶煤油、一把螺丝、一张恐龙画报，还有一袋原本我不想带的抹布。拆开后我才发现竟然是煎饼，还好我生性多疑，就在这儿把它解决了。坨坨再不吃就冻坏了，今天的食材都在这儿啦。小布的卷饼只能用1个字来形容，完美。这样吃还挺香的。有了这个滑雪车，我们就能更快的到达目的地了，真方便。